即马吼，我是伫迄个中央国小后壁吼，诶，即条二口溪遮吼，我拄看到一尾乌龟鱼吼，你看伊迄个吼，伫水底安尼，伊的即个肚食吼，肚食就是发伫个腹肚吼，饲的后壁即个鱼鳍啦吼，安尼一个哦，看着足好诶哦。遮吼，空气真好。我今仔日吼礼拜四个走来遮，安尼吼，行行溜溜的吼。你来看我这骹吼，这个浸伫个这个水底哦，浸伫个水底安尼吼，这个吼真爽快。好即摆吼镜头甲扭喺后壁，这溪仔水安尼清悠悠。这负离子一定足济啦，这对身体真好吼。这个负离水加减安尼往来，这接近大自然，这是真快乐的代志。